后面为了避免中国下架来竞争，设计吞占市场，但是宣布讲对七月初时开始，要对中国电动车加扣上济38%暂时的反补贴关税。因为中国嘛出声警告，讲安尼做恐怕会损害到中欧的经贸合作。澳元金委会12日宣布，对中国进口电动车加征收暂时性反补贴关税。在受调查的中国三大汽车集团中，比亚迪会予人加征收17.4%，吉利汽车20%，上汽集团因为配合调查统计，会予人加征收最高额38.1%的关税。因为澳元目前已经对中国电动车扣定10%的关税，国家新的关税对中国国内需求放慢，也够继续落价的电动车产业来讲，是另外一个打击。中国外交部昨日批评澳元安尼做违反国际贸易原则，是标准的保护主义。这起反补贴调查是典型的保护主义，欧方以此为由对自中国进口的电动汽车加征关税。违背市场经济原则和国际贸易规则，损害中欧经贸合作和全球汽车产供链的稳定，最终也会损害欧洲自身的利益。澳元临时关税为七月初时有效，去年十月开始的反补贴调查持续到今年的11月初日。调查结束的时阵，可能会确定征收大部分有5年的最终关税。不过，若是中国甲澳元会当达成有效解决方案，无定着会当先过征收新关税。澳元27日新闻稿贸易部长爱在11月初日前就新关税进行标决，至少要有11个新闻稿反对，才当阻止有关决定。However, if a member country ignores these rules and acts independently, it is clearly unfair. 目前澳元新闻稿包括法国、意大利和西班牙的国家坚持要对中国电动车征收处罚性关税，通保护本国汽车制造商免受到进修的继续竞争。那德国、瑞典、匈牙利、捷克这些国家是表示反对。针对澳元的决定，中国商务部昨日暗时声明指责澳元执委会把经贸问题政治化、武器化，无符合中澳领导人要加强合作的共识精神。所以要采取措施维护中国企业合法权益。中国之前已经放掉要对伫农业、航空加大排气量的汽车这些领域对欧盟进行报复。北京也已经对部分欧洲酒类展开调查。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。